虽然有些人信奉泼过我冷水的人总有一天我会烧开了泼回去，但还有一些人会选择无视与克制。之前杨阳洋童言无忌说贝儿不漂亮，杨威也补刀一句审美可以，让陆毅鲍雷一家无端烫枪。对于父子的这番话，鲍雷表示不介意，并称没有那么玻璃心，女大十八变。对此网友纷纷点赞，有人就说鲍雷绝对高情商高智商，要不怎么把陆大美人管得死死的，而且还能养出贝儿那么阳光乐观的姑娘。还有人说小姑娘腿长手长的，长大以后身材好，贝儿脸型好看，五官端正，以后稍微化个妆就是大美女了。作为贝儿粉丝的 Q 主播完全同意大家观点，小时候长相不冒尖，但长大也许就漂亮了。小时候长得好看，大了可真不一定好看，这话绝对有根据，具体请参见几个童星哦。